好吃的凤梨哦。哎，老板娘，凤梨啊，你这个不是菠萝吗？菠萝是菠萝，凤梨是凤梨。啊、哦，那多少钱一个？尝尝鲜。15块钱一个。嗯，拿3个吧。来，3个凤梨。哦，我算一下多少钱哈？1个15，3个。哎呀，这个还不好算吗？我来算。15×3，35×15，13×3，315块。哎，你算错了。你懂什么啊？我这都是老算账家了。你还不相信？那我出给你看。哦。315×13，13×3，还剩15，35×15。哎呦，不好意思，你算的是对的。我就说吧，扫码。哎呀，我手机就300块钱了，那不够了，那不要了。哎，你都有这么好的智能手机了，3个凤梨钱你都没有吗？你这两天没事的时候可以上支付宝玩勾勾斗地主，不仅好玩，还能赚支付红包呢。现在用安卓手机点击下方链接进入勾勾斗地主游戏，参加支付红包赛，参赛最高可赢2888元支付红包，还有金币和玩乐豆奖励可以领，玩乐豆能直接兑换支付红包呢。哎呦，不错哦，那俺们等会儿去看看。哎，300就300吧，我吃点亏吧。那还怎么好意思的？没事儿，吃亏是福嘛。行，谢谢你啊，大美女。好了哈，大家走了。慢走哈，300，不对呀、啊。15×15，5+5=10，1+1=2，再加一个15，5+1=2，2。这两个没有文化的，我还多赚了75。哎呀，哎，年哥，我们得努力了。那现在物价也太高了，马上连凤梨都快吃不起了。啊，好帅呀！